个人对这种只享受小动物的陪伴，把它们当作附属品甚至牟利工具，玩腻了、生病了，或者产生不了商业价值就嫌麻烦、不负责任弃养的行为，表示强烈谴责。小康带了去，欢迎回到坏水的玩乐仓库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思桃。新朋友，欢迎新朋友！41741狗狗救援车，动物保护和救援主题啊，让人想念米娅了呢。新朋友是怎么样的女孩呢？来打个招呼吧。好的，现在41741狗狗救援车就拼搭完毕了，套装包含编号到3的3个零件分包、2本说明书以及1张贴纸。主要认识一下新朋友游戏王者诺娃和二番手腊肠狗狗皮克尔。41741的故事主要也围绕着它展开。套装分为车站与救助车2个部分，一座普通的巴士车站，椅背上贴着狗狗救助站的电话。讽刺的是，车站旁边竟然立了一块禁止狗狗的标志。寻狗启事掉在地上了看来这块区域对于小动物的留存颇有争议啊。旁边翻倒的纸箱中，皮克尔暂居于此，箱子上写着易碎品，纸箱后有一枚机关，可实现皮克尔跃出的场景。大概率是毛孩子受伤，原生家庭选择了弃养。个人对这种只享受小动物的陪伴，把它们当作附属品甚至牟利工具，玩腻了、生病了，或者产生不了商业价值就嫌麻烦、不负责任弃养的行为，表示强烈谴责。想到就来气，只能说祝他们有事。好在皮克尔遇到了诺娃，诺娃为他呼叫了救援热线，于是博士便开着救援车登场了。艾玛气上头了，把医生叫成博士了。姑且马龙医生已经拿到博士小吧。蓝底黄身的房车，充满弧线的车身一点攻击性都没有，额头与车顶部分都贴有救援中心的 logo， 车牌号是新湖城0637，没有使用套装名。打开一拆卸车顶，方向盘中置，单人驾驶位，转移靠垫，点亮单调的驾驶室。后方车厢是41741的点睛之笔，取下后可展开。左侧洗浴区，水池淋浴，角落收纳洗浴用品，右侧则准备了食物和饰品，让毛孩子焕然一新。中间的白板记录排便情况，时刻关注健康。对应皮克尔有代步轮需求，替换轮架不可或缺。此外，两侧窗户可向外打开，保证空气流通。车架凹槽收纳着撬棍，是用来敲打弃养人的工具吧？救援车内并未出现针筒之类的医疗器械，更专业的救治需要移步救援中心。救援车整体造型圆润可爱，可拆卸展开的车厢结构像背着壳的小蜗牛。弱化载具的棱角是好朋友系列经典设计语言之一，令人百看不厌，爱不释手。人载部分登场2位，分别是新朋友诺娃以及特别嘉宾马龙博士。照例先介绍诺娃，电竞、编程、无人机设计都难不倒她，具备理性思维和尝试新事物的勇气好酷的女孩。健康肤色，浅金锁骨发，茶色瞳孔，挑眉表情充满俏皮魅力。湖蓝色 T 恤上印着像素风格小鬼，游戏周边对吧？新开模的9分牛仔裤很不错，脚上是黑面白底的休闲鞋。看来诺娃不仅计算机再好，穿搭也很在行。值得一说的是，难得有替换表情，皱眉的神态贴合刚发现皮克尔时担忧心疼的情绪。
考虑挺周到的。马龙博士啊，恕我直言，有点像芭比城堡里走出来的男生啊。我的意思是一身正气啊，浓眉大眼，发型清爽，黄 T 恤夹克外套，胸前别着徽章，灰色长裤，立宗皮鞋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双开门身材吧？有这样的博士带队，安全感满满。最后仔细看看本次的救援对象皮克尔，小家伙的后腿丧失了行动力，日常需要借助代步轮，表情更是楚楚惹人怜。哎，吃了不少苦头吧。网袋与身体呢是全新开模的一体件，代步轮也就是一般的滑板轮可替换。期待皮克尔在一周伙伴的悉心照料下能恢复神采，成为快乐毛孩。人仔配件方面还有诺娃的重要道具手机啊，这屏幕上显示的是一只小精灵，要不大概是在玩某著名抓精灵的游戏。紫色手机壳符合主人酷酷的人设。总结时间，乐高好朋友系列41741狗狗救援车出品于2023年，包含300片零件2位人仔，官方旗舰店售价299元，其他店铺在160至200元左右。直面宠物遗弃的敏感话题，帮助低龄玩家培养爱心和责任心。对此大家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弹幕留言讨论，别忘了点个赞鼓励鼓励思桃。这里是值得关注的坏血的玩乐仓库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啦，ciao。